大家好，我是阿萨，欢迎继续收看廖天丁。苏力又把我叫住，喂，听说你又立大功了？哼，啊，小事而已。来，这铁药方给你，五元气的。你到永乐町去找阿和抓药，等你回来，我们就来练不羁拳。多谢啊。好，多谢。哎，天天就送你。哎，送我做什么？石球岭那票，赞，敬佩。多谢啊，多谢啊。哦，啊，天丁兄，我师父在朝音洞有事要跟你谈，你赶快去找他吧。不问题。好，没问题，但是我先去抓药。哇，我现在的钱370元还不够去买那个最新的武器，什么什么河底的那个旧匕首啊。哎呦，上面有一个道具，从这里。耶，啊，三七加二使用长棍量，这样子也藏在那里，没什么特别的啊。我有钱了，我有钱可以买那个古董剑了，568，哈哈，太便宜了，我现在有1000多。OK， 哇，好，我还有400多块可以救济一些。这应该升到最高了吧？还有吗？我已经找不到比你手上那把刀更厉害了。OK， 已经到最顶了吧？还可以救济一些贪得无厌的乞丐，尤其像这个家伙在山在那个屋顶上，我要怎么上去啊？从这里。哦，这是什么？掉落金钱量也不错啦。你怎么爬到这么上面的？太厉害了吧！好，这样子我也可以跟阿佑师买那个挂包蓝位，剩最后一个了。哦 ，nice， 全满了。赞赞！哦，原来这把剑叫做秘剑伏魔煞，呵呵，这么帅。OK， 来，这是你的彩票啊！对啦，赞赞，这本江山楼案内送你，太好了，我也拿到江山楼案内了。不要啦，我又不是厨师，那要干嘛？好啦，不然这个符令也送你，这个符令之前帮我找到很多好东西，很好用的。哦，不过江山楼案内的话，就可以给那个阿幼师了，要跟他套话是不是？阿幼师，你一直想找这本书对吧？江山楼案内。对啊，你找到了，太好了！里面有江山楼的菜色介绍，快给我看看。且慢，除非你告诉我阿乖他怎么了。这不行啊，我答应阿乖不能说的。哼，好吧，我只好把书丢掉了。哎，不要，但我还是不能说啊。嗯，那没办法，只能丢了。好，我说，古山警部跑来跟董姐提亲，要把阿乖娶回去做戏仪。哼，什么竟然有这种事？你先别冲动啊！还有，不是说我不要说，是我讲的。想办法帮阿乖摆脱古山。What？ 我要怎么想办法帮他摆脱古山？
有了，干，就是这个福寿膏。OK。给我，拿到了。哎，我OK。你来做什么？不是叫你不要来了吗？别说了，我都知道了。董姐竟然要把你卖给古山，太缺德了。你别怪董姐，她也是身不由己。古山威胁她不听话的话，就让江月楼的生意做不下去。哼，古山这混蛋！啊，乖呀，古山先生说晚点要过来，先准备一下。是，你快走吧，等一下被撞见就麻烦了。不，古山来的正好，我让他尝点苦头。叫他不要再动你脑筋，不好吧？古山后台很硬，你今天揍他一顿，他之后不知道会怎么报复我们。嗯，你这样讲也有道理。你等我，我出去想想别的办法。古山真是混蛋，我得赶快找到方法来救阿乖。阿乖，我不能让你就这样被送给古山。那你打算怎么做？略施小计以阻止古山。哈哈，嘿嘿嘿，阿乖讲，古山原来长这样啊？怎么跟一开始的那个警长怎么有点像？古山叔叔来看你的哦。嗯，古山先生，桌上还有布丁呢、啊。今天准备了你最爱吃的韭菜啊，是韭菜啊。快过来吃吧！哎呀，好好好，太棒了！你这睡着了？天庭真的有效哎！这福寿膏真好用！他这样没事吧？放心吧，我加的量非常少，但够他睡一阵子了。那现在怎么办？带你走出去啊！怎么走？当然从正门走咯。啊，他要穿他衣服，是说他这样子脱，连他的裤子都脱了，他也不会醒来，而且还让他坐得好好的，怎样？哎、欸，我连脸都变了哦，我会易容术嘛，所以也还好。可是体格呢？怎么样？有像有像。好，那我也要学他的声音。走吧，我带你出去。那这个人怎么办啊？哎呀，古山先生，你要带我们阿乖出场啊？怎么不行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当然可以啊，慢走啊。哼，哼，啊，这个裸身偶机上是怎样？你先回清水老家躲起来吧。那你嘞？等台北的事情告一段落，我就下去找你。好，你自己要小心。姐，你许完后。阿怪的配音实在是。对了，这个给你。火车要去行，紧入去啦。这个廖天你的配音实在是，虽然他们讲台语是很符合啦，很符合情境，但是他的配音实在是太不行了吧。哦、oh ，你一定爱平安回来。好粗细的配音。哦、oh ，
阿怪，你放心，等我把这里的事情处理完，就马上去找你。哦，太好了，香火又可以增加一格啊，一格。哦，原来有这个符啊，灵光乍现符，隐藏区域接近的时候会出现提示。哈，我根本不知道有这个符啊，早知道有这个符，赶快装的话就不用找那么久了。不过我现在可以是神隐无踪攻击 ，OK。接下来是要去找那个师傅是不是？这个有点忘了。三只令牌都到手了，放进去试试看吧。哇，真的开了，这么顺利啊！啊，里面是这样啊！终于打开了，进去吧。先等等，别急。这里面机关很多，先观望一下吧，以防万一。多谢阿红氏提醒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！怎么了，清风？刚收到情报，岛田带了大批人马来抄我们忠义宫。什么？走吧，先回宫里备战。快走吧，我也去帮忙。等等。哟，令牌记得收好。哎，那令牌拔下来没问题啊？好奇怪。哎，那我如果现在进去呢？啊，不行啊！可恶！哎呦，这谁啊？小女生。嘿嘿，你就是廖天丁吧？嗯，有什么事吗？听说你身手不错，我来试试。哼，你吃饱太闲吗？我没空理你。看招！哎呦，流影拳！为什么他也会流影拳？没时间跟他耗了，速战速决吧。神无影！廖天丁使出绝招神无影，打算一招解决红衣少年啊？是少年啊！但红衣少年不为所惧，嘴角还似乎泛起一丝微笑。就在廖天丁要击中的瞬间，一道红光闪过。阿郎嘞！红衣少年消失无踪，感到背后有股杀气，回头一望，一道剑气激射而至。这什么剑气？这剑气吗？这陨石术吧？好嘞，嘎仔。看来你武功也不怎么样嘛。这红衣少年，欧派还真大、啊。你骗我说他是少年。赶快叫阿姑。阿姑，还不过来叫阿姑？阿姑，嗯，你到底是谁？为什么也会流影拳？没大没小，我是你师舅。听你在画虎，画我不会念。喂喂，嘴巴放干净点，这个拿去了。是剑无踪，我刚刚示范那招，遭受攻击前的瞬间按 RT。什么？这段时间内做任何攻击动作，都会将凝聚手中的真气一次释放，剑气可达数丈之远。啊！神无影之后数年，精进改良才又钻研出来的另一门神技。啊！是你师父托我带书给你的，好好练功吧，小外甥，后会有期了。完，什么阿姑，叫做红姑过，嘛跟差不多。哎、欸，神无影跟剑无踪只能选一个哦，假的。
好吧，使用剑无踪看看好了。这里也没有办法试招欸，有点讨厌。哎，我忘记 save。淡水河，这时候的淡水河应该不错吧？署长，这情报确定正确吗？原来28宿会就在忠义宫里。放心吧，这情报高井客给的一定正确。还有，这行动有经过批准吗？之前都没听说啊。等公文跑完，敌人早就跑光了。松本，你这种拖泥带水的个性，我很难推荐你进高井队啊。这是阿牛吗？是那个人！快躲起来，阿牛！不管发生什么事都不要出来。听说这里要被包围了，那要不要赶快逃？逃什么？我现在这么多人，怕什么？哎呦！请大家稍安勿躁。这一阵子我们聚集了很多人马，有像苏立、李阿奇这样的高手，也有最近很旺的廖天丁。有这些高手在，加上我们团结一致，区区几个日本警察根本不足为惧。对啦，我们没在怕的啦，当我们台湾人纸糊的你。可是他们都有枪欸。这点大家都不用怕，把这张避弹神符贴在身上，这样就不怕子弹了啊？真假？各位，我们还有上次偷来的军火，去打开来用吧。对呀，我们也有枪炮，赶快拿出来用。不见了，怎么是空的？箱子里的武器呢？真的假的？我看看。信封，这怎么回事？军火呢？大家走路都有点驼背。可是后面这几个警察看起来也不怎么样嘛。去，什么破烂地方，菠萝菠萝的。我乃大侠梅花鹿，梅花鹿。马子摩托，亚肉。阿牛，让开，我们要处理公务。我乃大侠梅花鹿，吸血狼，滚回去。来跟他磨蹭什么？哇！阿牛死了，真假？就这样死了？走了，别浪费时间。带着你的禽兽装滚回去！一路。看来不止忠义宫，这个村庄都是匪旧吧？松本，嗨！带队把这村庄灭了。这件事办好的话，回去就安排你进高井客。好，嗨！清风，这两箱军火怎么都空了？哈哈。军火都被阿台卖到唐山啦。什么？清风收敛点。对不起师父，那些人的表情太好笑了。还有把他们把符咒贴在身上的蠢样。清风，这些都要做王爷的人，不得无礼。他们都要死。王爷？什么王爷啊？当然是大众爷啊。你们先从大众爷做起，再看看造化。喂，丁鹏，警告你别乱讲话，大众爷是死人在做的，你现在咒谁死？好啦，师父，我们该办正事了。清风一口哨一吹，上午刚加入的壮汉们立刻把廖天丁、苏立、李阿奇等人压制住。原来他们是内鬼。我们是不是被骗了？你们两个师徒干得不错，韭菜产量比预计的高啊。
全赖岛田大人的妙计，以二十八宿会为幌子，集结残余的抗日分子，最后再一网打尽，此计妙哉啊！干，真是看走眼了，被你们两个骗了。我是为了结束这些纷争，让老百姓过好一点的生活，大家台日一家亲不好吗？不知羞耻，你这叫下跪投降？要怪就怪廖天丁吧，要不是他这么招摇，我们也骗不到这么多人呐、啊！可恶！好了，废话够了，全部枪决！哇，有够过分！岛田大人，若是没其他的事，咱师徒俩就先告退了。师父别急啊，你还漏了一件事呢。哪有漏什么事？快走吧，清风。令牌你没拿出来，你袖子里面的令牌忘了交出来了，师父。清风你，原来在山洞时，丁鹏假意替廖天丁取下的令牌，石城趁机调包占为据为己有啊。抱歉了，师父，我认为对客户还是诚实一点好啊。丁鹏，你唆使廖天丁来跟我黑龙会抢令牌啊？黑龙会也是他的就对了，最后还偷偷调包，可真是高明啊！哼，岛田赏，二十八宿会的事我已经交给你办妥了。至于这三面令牌，本来就是客柄本事，只可惜我栽在这个蠢徒弟手上。师父，老实跟你说吧，老提那七家宝剑的传说，我是压根不信的。而且我也不想跟您进那个古墓送命，所以只好投靠岛田大人啦、啊。所以说你蠢啊，为了几两银放弃整座金库。我我蠢，现在看看是谁蠢吧。哎、欸、那个苏丽李亚奇跟廖天丁没有被枪决啊。好了，清风，最后再交代你一个任务。大人请吩咐。如此这般，哈哈，不愧是岛田大人，这样就能粉碎本岛人对廖天丁的幻想了，让他们不再相信自己的价值，彻底接受二等公民的身份。那小的这就去办啊啊！不过上次拜托岛田大人的事，放心吧，事成之后除了破案奖金外，还会安排个官职给你做。多谢大人，多谢大人，小的马上就去办。就说他们的台语真溜啊，这些岛田大人，哼，标准的本岛人，怕死，爱钱，爱做官。拿下！阿贼，天平，紧走！哦，好帅、啊！火与天至九重天。哦，好厉害！苏丽有这么强，拿命啦！前辈，谢你啊！哇、哦，这么帅啊！前辈，为什么觉得这个岛田有点像，有点像贝卡将军？这么快啊！这是会瞬间移动是不是？是啊！他竟然没有杀他啊！他是要栽赃他吧？把二十会宿会的那个这次屠杀案全部栽赃到廖天丁身上啊？不是哦，我才讲完，枪决！やめろ！やめろ！胡子大叔，阿兹莫多，那你又是颠倒？外面的村庄都扫荡完了吗？我把村民都放了。什么？敢公然抗令？你休想进高级警察课了！这是在讲这个的事吗？是要把他抓去关吧？哼，那种泯灭人性的单位不去也罢，还在抱持那些不切实际的想法，你真是警戒之耻啊！岛田雄之境，
当你说灭村时，我才想起来十多年前云林大屠杀的领头军官岛田少佐就是你吧？嘿嘿嘿嘿嘿，是又如何？为了达成全岛平定的目标，牺牲一些贱民是必要的。高压手段只会让更多人反抗，我们要做的是治理台湾，并不是征讨台湾。治理，让我告诉你什么是治理台湾最有效的方式。绿岛不留人啊！绿岛不留人，就是对台湾最好的治理方式。那你，台湾有很多资源，有矿产、林木、农作，但唯一没用的就是这些清国奴。お前、貴様，没时间跟你废话。所有人听令，把松本跟这些清国奴全部处决。嗨！在这破庙浪费太多时间了。再不赶快过去，就要错过七家刃妖力最强的时辰了。喂，胡子大叔，要不要帮忙啊？顾好你自己吧，小贼。丁鹏，你想去哪里？今天你卖熊卖出去的门。你抓得到我再说吧。呵，看我的招兵遣将术。拜请拜请，急急如律令。要打他，可是他是在干嘛？拜歉拜歉。Oh,
要么呢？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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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等一下！你们完了！我去！OK 胡子大叔你还好吧？什么胡子大叔，我叫我马子摩托嘿嘿，叫胡子大叔比较亲切啦。苏力你还活着，好厉害啊。我不活多了，西边乱动，我来看看。廖天丁尝试运气为苏力疗伤，这么厉害，追了那么多年的凶贼廖天丁现在就在我眼前。真不爱台湾，台湾就高林啊。廖天丁，胡子大叔，你岛田最后交代清风的任务是要到街上散播假消息，这太夸张了啦！我不信天丁大人会是这种人。天丁大了，不是天丁大人，天丁大人会是这种人。千真万确，要是我骗人的话，不得好死。但天丁大为我们做那么多事，怎么可能是台奸？那都是为了取得我们的信任的手段啊！难道你不觉得奇怪？警察怎么永远都抓不到他吗？其实他们都是串通好的。可是，今天中义工大屠杀就是他跟岛田联手造成的，28宿会几乎全灭。我师父为了让我逃脱，还牺牲了自己。他交代我一定要揭发廖天丁的恶行。这，对了，就连你的好朋友阿牛他也被廖天丁杀了。什么？你说阿牛他？不行，我要去看看。别去啊，那边现在很危险的。不行。阿牛是我换铁的好兄弟，我一定要去。好吧，你执意要去的话，把这个带着，以防万一。原来28宿会只是骗局，打阿平西甲清风啊，根本就是岛田的妖孽，联手要杀害控制技术。抓落来，清风搁四界咧放风声，那苏力真的好帅。大家就是聊天顶，这是三卡日本人的糟糕。啊，岛田摕到三块令牌了后，就要来去妖灵抢夺宝藏。聊天顶敢有法度阻止一切的变化，搁再洗清家己的枉屈呢？听歌，咱继续甲看落去。第六回，期待强拆一最期。哦，下一个是最后了。胡子大叔，你，喂，你干嘛一直摸他背？我这里有急救包，快让我看看他的伤势。松本替苏力以及善有气息的台湾人做了基本的医疗处置。中间这个胡子大叔怎么那么可爱？谢谢啊，胡子大叔，多谢你帮忙大家治疗。这个时候要抽烟啊？气昏了吧？哥，给配哦！来抽烟了啊！铁盒烟，高档货哦。听着，救人归救人，执法归执法。等他们伤势稳定后，一律都先带回警署。当然也包括你，廖天丁。哇，你无依无属呢？哇，你也太扫兴了吧！难得我们合作这么愉快。难道你不觉得你的枪变轻了吗？好厉害！子弹什么时候被摸走了？抱歉了，胡子大叔，我也很想多聊一会儿，但是我现在要去追蛇脸男了，再会了。廖天丁，你宫里那些人就交给你了。哼，哎呦，好厉害！走。
真拜，来救我！方刚，你也太慢了，快快进去把里面的人处理一下。嗨，神拜。可恨又是差一点点。等等，我的烟盒他没还我啊，臭小贼！宫里的人就交给你了，看来清风说的都是真的。廖天丁，我一定要你付出代价。好，那这集廖天丁的剧情还蛮精彩的，那先玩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一集再见，大家拜拜。下一集应该就是大结局了吧？是说他没有让我记录，我现在回去可以记录吗？可以。哇，四色骑变成乡民在玩。